好，接下来唱个比较浪漫的歌曲，好的，这首歌叫做《贴纸》。然后因为就是我后来就比较，我就是很喜欢玛丽写的东西，然后就是，就是有一段时间我都自己无法再写东西了，所以就是会，希望他可不可以写点东西让我来就是唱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就是这接下来这个是第一次我邀请他写一点东西给我唱，然后就是我们合作的一个歌叫做《贴纸》，然后玛丽很喜欢贴纸，好，那这个贴纸呢，就是有收录在玛丽他自己有做一个刊物叫做《爱无路用》，好，你要不要介绍一下？就是刊物。100块，可是已经没有了。还有一些第三集嘛，有一二三集，好 ，OK。其实要的话，随时也可以拿。好。欢迎注意。好，贴纸。所以我其实音全被我降三个半音，所以今天他的吉他一直很不适应，一直要调回去那个属于子萱的 key， 真是辛苦他了。我们赶快在玛丽睡着之前。不行，要走音了。旧的有刮痕的唱片好了。你的精美有点
贴纸。好、哦。里面有一个很细节的东西是那个把贴纸贴妥，翻起来的地方就烤个火。他其实真的是一个贴纸专家，他可以把很多的图案变成贴纸，加一个打火机，就一直在那边烤烤烤，然后那个贴纸就会像纹身贴纸一样贴在很多地方。就是，对，家里有很多东西都被贴满了贴纸，就是好，好哦，赞。